Hello， 今天我们来到云南昆明天然氧吧来试一下这个极狐阿尔法 S 森林版。作为2023款的全新车型，森林版呢和之前的车型有很大的不同，比如说它里面的这个过滤系统以及它这个车内的主题都是偏向于健康，因为现在的人越来越注重呼吸健康。其实这也算是一个功能属性的一个分类嘛，因为有的车型你想到越野，你可能就会想到它们；你想到一些为女性打造的，就会想到它们。而你们如果说想到这个呼吸健康，或者说这种过滤很强的这种，可能就会想到它。OK， 之前我们虽然说也静态体验过，但是呢，我们这次还是先说一下它这个外观的一些特点。今天和之前拍的有一个不同，就是我们会着重体验一下它的动态。好，我们现在从外观看一下啊，车标呢也是可以点亮，晚上看起来是非常好看，而且前面呢适用的是一个封闭式的一个设计。上方虽然说是一个比较圆润的造型，但是也保留了2条金线。OK， 那么车长达到了4.9米，接近5米的一个长度。轴距达到了2.9米，这个空间是有所保证的。我们在里面坐的时候也是体验到了。大家有没有发现，虽然说这台车设计的非常的修长，但是没有说给你弄那种很低趴的感觉，它的离地间隙还是比较高的。刚才我们走一些烂路，能够表现出它的这个通过性和一些车内的回馈都是能够保证的，这一点是非常不错。OK， 那么关于其他的设计呢，像车顶进行了熏黑，营造出了一个悬浮式车顶的感觉，轮毂和外后视镜也是一个熏黑的一个造型，看起来更加的运动。轮毂配备了一个19英寸的，19英寸配合着这个接近5米的一个车身呢，看起来就比较协调，完全没有问题。那么来到车门这里呢，可以发现它搭载了一个隐藏式的门把手，轻摁一下，它是一个电动门。识别无障碍物就可以自己打开，是不是特别的尊贵，特别有仪式感？高配的话，它是主副驾都会有配备的，这一点还是仪式感满满的。来到后面呢，是一个溜背加掀背的一个造型，修长的车身能够保证不错的这个空间，而且这个掀背的这个配置呢，也是可以更好的往里面装东西。那么说到装东西，还有一个更方便的配置，就是看见没有，下方呢有一个亮的一个小区域。只要踩上它，它就会自动打开。触发机制是4门关闭，并且手拿钥匙站在车后的时候就可以。这个也是可以自定义的啊，你可以选择你自己喜欢的颜色。OK， 那么这个后备箱呢，相较于其他的一些车型有一些不同，就是如果说你在开启的状态下，时速达到了30以上，在行驶过程中它会自动关闭。这个配置其实在很多车上是很难见到的。OK， 修长的车身肯定能够保证不错的后备箱的空间，大家也可以看到。后边的空间非常大，虽然说这个高度不是那种凹得很低的那种感觉，但是纵深啊都是没有问题的。虽然说也是两侧有这个鼓起啊，空间大就是可以弥补这点。坐进车内，首先映入眼帘的呢就是这个大屏幕啊，这个屏幕很长。如果说你第一次见呢，你可能会觉得主驾驶在最右边这一边是够不到的，但是没有关系，它已经考虑到了。这里有一个旋钮，它是可以结合着触控一起使用，也就是说它保留了触控，也保留了物理按键。好，那么关于车机里面的操作，像它的跟手速度以及软件的反应速度呢，可以说是目前一个主流的水准吧。像唱歌软件、视频软件、音乐软件都是可以支持的，并且它不仅支持华为嗨卡，也支持苹果的 CarPlay。说实话。很多的自主品牌的车型能支持 CarPlay 的不多，但是这个车是华为和 Apple 都给你支持了，没有问题。而其中的森林氧吧呢，其实我们在里面也可以看到它的负氧离子也有单独的给你列出来，其中 PM2.5 加395抗菌滤芯也是起到了很关键的作用。8分钟车内的 PM2.5 从600可以降至15以下，负氧离子发生器的浓度可以达到每立方厘米10万个，可以改善肺功能啊、心肌功能，促进血液循环，促进新陈代谢。像座舱内的常温和高温暴晒后的车内的 VOC 和气味均优于行业标准。而其中的小气模式打开之后，可以自动的帮你调节座椅的角度，以及帮你打开座椅按摩，是一个非常舒适的一个表现。而关于这个界面的操作呢，从上边往下滑，它是可以看到很多的快捷键，比如说这个方向盘加热、后排的锁止，然后像 ESP 啊，或者说热点的打开、音量、亮度都是可以在里面找到的。而在下面往上滑，可以发现里面的功能也是非常的全面，就是一些温控的按键。
下面的这个出风口是没有办法手动调节的，但是屏幕里面你可以轻松的调节它的风向，而且也可以自动的打开它的吹窗、吹面还是吹角。再往左边看，可以看到除了座椅的记忆调节，还有它的这个座椅的按摩，也可以在这里轻松找到。总的来说，这个车机里面的功能还是很多的，毕竟已经取消了很多的物理按键，所以说都集成在了这里。如果说第一次接触可能会有点学习成本，但是一旦了解就非常轻松了。好了，那么抬头往前看呢，是一个 HUD 的抬头显示，也支持雪地模式，在冬天的时候打开更加的直观清晰。这台车音响部分使用的是燕飞利仕的音响，我们刚才也试了一下，音质还是不错，挺棒的啊。然后就是它这个座椅方面，说实话不是那种非常软的感觉，是保留了一定支撑性的，和这台车驾驶起来的感觉是一样的。那么关于动态的讲解，我们留在最后。我们现在去它的后排看一下。坐在它的后排呢，前方调整为1.75米的正常坐姿，我身高191，大家做下参考。腿部能留出1拳多的距离，头部能留出3、4指的一个距离。虽然说它的这个地台是有点高的，可能就是因为电池的原因嘛。但是呢，它这个空间是有所保证的，坐起来是没有问题的。坐在这个后排和搭配上它这个大天窗呢，视线和空间都是有所保证的。关于后边的配置呢，有单独的出风口，然后上方可以调节就是空调的风向，以及右侧可以调节音量。对于后排的乘客还是照顾得很到位的。下方呢有 USB 接口和 Type C 的接口，这里为了整洁还可以关闭。而它的中央扶手呢，拉开之后可以发现还是有很多的商务气息的，比如说前方的这个区域是2个杯架，打开后方就是一个储物板，这个用起来还是不错的。现在呢，我们把这台极狐阿尔法 S 森林版开起来体验一下。今天我们开的是它的次顶配啊，它关于选车在配置方面还是挺好选的。因为如果说你要是因为续航去选择，它是有525公里的版本，也有一个735公里的版本。我感觉735版本真的是可以应对我们日常出行大多数的里程需求了。即使是我们在一些极端的天气下打一个7折的一个状态下呢，依旧也能跑个500公里，这是非常不错的。而关于它的动力方面呢，像525版本，它是可以做到7.7秒。这说实话，作为一台电车，做到7秒多已经非常不错了。毕竟在前段、中段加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我们日常使用呢也是如此，我们只需要起步的时候、低速的时候、中速的时候做到一个比较畅快的一个动力体验，就完全没有问题了，是不是？所以说我日常使用的话，我建议使用这个次顶配是比较合适的一个配置。而关于它的驾驶体验呢，除了加速，还有它的底盘。其实它的这个底盘呀，给我的惊喜还是蛮多的。本来在外观的时候我就说过，它是一个比较注重于运动感营造的一个车，但是呢，它开起来还真的是挺舒适的。尤其是它这个底盘在回弹的时候，我们现在是在走一些山路啊，关于这个转向啊，它的支撑性是没有问题，而且过一些小坎儿，它的回弹的这个感受也是比较舒适的。即使是我们刚才过了一些碎石路段，虽然说不是那种极致的那种舒适吧，但是它那种哒哒哒的感觉是可以把那种细小的滤震给过滤掉的，这一点是确实非常的令我惊喜的。其次就是它的转向和 NVH 方面，转向方面呢，跟底盘一样，非常的舒适，指向也是比较清晰，开起来没有问题。而关于乘坐方面的 NVH， 它的震动控制的不错，然后 NVH 我们在高速的时候跑到了120或者130的时候也是没有问题的。总的来说，这台车不论是你在动态还是静态的时候，它是比较注重用户的乘坐体验的。而关于驾驶辅助方面呢，这台车是有一个先行版的，大家都知道带有华为 HI 标的那个的售价可是不低的哦，并且呢，它的辅助驾驶确实很强。但是这台车依旧配备了一个 L2 级的辅助驾驶。我们在高速的时候，可以打开它这个左边拨杆下边这个拨杆，往里收一下一个定速巡航，然后再往里收一下，会有一个更高阶的辅助驾驶，可以做到跟车主动变道，而且在弯道的实测也是可以轻松的识别到这个弯道，精准的在弯道上一个转弯，这都是可以做到的。那么极狐为什么要推出这么一款森林版的极狐阿尔法 S 呢？我觉得它还是比较注重用户的用车体验的。
乘坐起来没有问题，配置也能面面俱到，而且它在这个森林氧吧也是非常注重用户的健康，是能够注重到用户的这个乘坐体验的。那这台车在6月份上市呢，也受到了市场的欢迎，帮助了极狐品牌的销量在6月份的销量中同比增长70%，可以看得出来消费者还是比较认同这台车以及极狐品牌的。这款车不高于20万的起步价，我感觉诚意还是比较足的啊。你们觉得这台车怎么样呢？欢迎评论区讨论一下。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感谢收看车频道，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